可恶的欧
因为他的身上有千奇百怪的味道。千奇百怪是什么？就是你们常说的森林怪物啊！森林怪物？原来危险森林里面真的有怪物！我以为大人都是骗人的，只是为了不让我们跑进来玩。你的爸爸妈妈怎么会骗你？他们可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哎！啊，糟了！你妈妈现在很危险。什么危险？她现在可能会假扮成你的样子，然后抓走你妈妈。那怎么办？你放心，我陪你一起去救她。大哥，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们快走。这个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早餐、午餐、晚餐、宵夜的好朋友，爱大利的油条悠悠。今天呢，要带大家来一个神秘的地方，来看看这个。这里就是传说中的黑森林。黑皮尼斯，你干嘛一直
只要能达到我的目的，不管用什么手段，我都不在乎。我要把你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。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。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木头人，走。哎，木头人，来，扶我下去。木头人，走。我妈妈到底在哪里呀？当当别急，有耐心找，现在就先休息一下好了。嘿，泰德，你盾牌好厉害！当然啦，神奇装备是我们家的宝物哦。除了竹枝盾，另外还有抵达头盔、爬藤靴、九球步行镜和虎目腰带。只要穿上全套装备，无论遇上哪一种坏蛋，我们都可以打败他。对，哎，为什么竹枝盾旁边有个把手啊？能不能借我拿看看？哎呀，又不是玩具，不能随便借人啦。不要那么小气嘛！找到了！嘿嘿，我们的老大千奇百怪下令，要我们把你当当抓起来。你的妈妈可是很想你的哦。嘿嘿，小的们，上！你们不要过来！不害
来，太阳，挺住！太阳，你放弃了吗？说出我们家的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，就能获得胜利。你看，我把你拿头盔、九球复兴镜，还有古木腰带都带出来了。可是我们好像没有可以攻击的装备耶，要怎么打败他们？传说中还有一把千奇百怪、最害怕的海带剑，能斩断一切自私跟沉迷。我有信心，一定可以找到这把海带剑，打败千奇百怪。你先拿这些神奇装备去救当当，我呢穿光速爬藤靴去找海带剑。我救完当当就去找你会合。好，出发！不管有天多困难，不要摇头，做好完全的准备，就不再害怕。随时幸福一定能顺利，交由耐心，做一步又一步的前进，不要站在靠近。信心一路带着我前进，我要向全世界说，我可以，不怕困难，手把起，信心带着盼望和勇气，没有做不到的事情，我可以，谢谢你们我的生命，我可以。当当，你要考100分；当当，你要当律师；当当，你要赚大钱；当当，妈妈，你要考100分；当当，你要当律师。我是来救你的，快走！走开！我要我们家当当变成世界级的大老板，你不要阻碍我。怎么办？他已经被变成千奇百怪的木头人了。哎，对了，可以用九球复兴镜。嘿，当当妈妈，我怎么在这里？啊，老虎！我是妈妈。嘘，我是当当的朋友艾格，你被千奇百怪变成木头人了。对，我想起来了，但是为什么我变回来了呢？这个九球复兴镜有神奇的力量，可以让人找回正直的心，恢复理智。大家看，我们家跑进了小偷。什么小偷？只是一只小猫咪而已。当当，你快过来妈妈这边！不要靠近！你们两个，快放开当当！哎，你别烦恼了啦，你们很快就会变得跟他一样了。当当，停下来，我们快回家。不要管我，我要玩手机。这里很危险，我们一定要快点离开。不要管
就好。看来九重步行镜发挥效用，让当当恢复理智了。什么？老大的魔咒被破解了！可恶！哎，哇，怎么会这样啊？可恶，这真的是太感人了！我也好想我妈妈。不要这样了，你这样让我老想我的耳朵吧。家人也很担心。我们一家人都被千奇百怪变成不同人了。我们真的不应该相信他。可恶的千奇百怪！你们可以告诉我他在哪里吗？我要打败他，让所有人都梦魇。完成任务！这小东西竟然敢出卖我！小心，是千奇百怪！你们竟然打败了我的手下，看我把你们变成没有心的木头人！1、2、3，永远都是木头人！小心！哎呀，好厉害的盾牌，竟然可以弹开我的魔法，看你们挡到什么时候！分身术！怎么办啊，泰哥？主之盾能弹开这么多攻击吗？有了，只要举起脸牙盔，就有全方位保护，能抵挡四面八方的攻击。 1、2、3，木头人！这个红色的是什么？我的魔法怎么没效果了？耶，成功了！我们快走吧。我们也想走，可是已经推人走不动了。来，只要带上这条红布腰带，就能调整最佳状态，很重有力气。嘿，可以走路了，我们快走吧。1、2、3，木头人！好，可恶！木头人！你们以为你们在玩红绿灯啊？红绿灯！我一定要把你们变成木头人！哈！木头人！呀！绿灯！木头人！红灯！不要这样耍我啦！绿！红！绿！红！绿！红！绿！你们这个红绿灯犯规了！哪有这样自己红灯就自己绿灯的？累死我了！喂，你们别跑！好了，千奇百怪已经追不到我们了，休息一下吧。泰格，爸，有找到海带剑吗？还没有，但我担心你们会遇到千奇百怪，就先赶过来看看。我们刚刚才……你们不要跑！千奇百怪的声音，他追过来了，怎么办？我们快逃！红、绿、红、绿，你们这是在做什么？这是我们刚刚逃离千奇百怪的方法。大家不要害怕，我们不能只顾自己逃跑，因为千奇百怪一定会去危害其他人。千奇百怪那么厉害，我们有什么办法对付他？我们有神奇装备，不用担心。我们真的做得到吗？当当，我们家有句名言：只要有信心，一起合作就能获得胜利。来，大家各自拿一件装备，我们要一起合作打败千奇百怪。追上你们了！就算我们不的魔法对你们没有用，还是有办法打败你们。当当，不要怕，要有信心。神奇战队，看我的厉害！你们要跟上我啊！你穿的是光速爬同学，可以在危险中行动自如，我们
没错，就是我的实力。终于放弃躲藏，要投降了吗？才不会投降！千奇百怪，我要打败你！用什么打败？你连武器都没有！我们有信心。看我打死你们！好痛啊！这是海带剑，为什么会在你手上？原来海带剑就藏在竹之盾里面，真正有信心的人才能拔出来。有海带剑就可以打败千奇百怪了。等等，你可以的，相信你身上的神奇装备。我们一起上吧！好了，神奇装备，带上光辉，闪闪光圈，大气的白，虽然敌人速度快，配上护心镜，那随着来，回头发现什么都在打败。保护内心，不再失落，不能心中，不再自私和沉迷。光圈没有虚伪，聪慧善良，世界保护你好。神奇的装备穿在我身上，帮我更加是我们的希望。不论任何攻击，我们都不怕。神奇的装备是充满力量。任务结束了。哼，只要世界的哪个角落还有一点点自私和沉迷，我就会再次出现。耶！我们赢了！天哪！原来人性的自私和沉迷会吸引这种可怕的怪物。现在知道了，我们每个人都要穿上神奇装备，就不用再怕千奇百怪了。不管面前多困难，不要流程，做好完全的准备，就不再害怕。随时请努力地能说明，要有耐心，所以不要一步步地前进，目标正在靠近。星星一路带着我前进，我要向全世界说下我可以，不怕困难和爱情，星星陪伴着他们，勇气还没有做不到的事情，我可以，星星我的胜利，我可谢谢新竹超话剧团为我们带来的神奇装备《黑森林历险记》。哇，故事中的当当，他凭着勇气跟石虎，然后呢，在跟妈妈和好之后，他带着信心还有神奇装备，就一起破解了千奇百怪，把人变得自私沉迷。有没有是个什么不同人的黑魔法？没错，想想在生活中有没有什么让我们花了太多的时间沉迷在里头呢？就是像是什么手机、网络、平板，对不对？对，没错。有的时候呢，我们花太多时间在这里头，我们反而跟家人朋友的关系都变远了，甚至还会呢因为失去了警觉而落入了危险当中。就好比到这个诈骗集团的陷阱里头，还记得故事中的麦格跟麦克爸有什么通关密语啊？喵喵喵，对，所以今天回
活动时